还是要找维姆斯，维姆斯上线清空到底角，胡明轩要三分没有投进，双框而出，非常可惜啊。周鹏继续找维姆斯，再打一个掩护，让维姆斯面对长林。哦，哎呦，这边胡明轩拍在地上，长林刚才防威姆斯啊，他有一个撤凳子的一个动作，没有让威姆斯借上劲儿，就是吃了刚才亏，哎，长了一智啊。朱豪一对一打周鹏，其实风大，哎呦，看一看啊，这球又给了一个进攻犯规，直接打到了林书豪的鼻子。啊，林书豪真是口口声声说自己再也不造进攻犯规了，上一场比赛造了三个，这一场比赛我啊没有细数啊，但是也至少是两个以上了。林书豪这个根据规则提前构筑自己防守位置的这个能力，我觉得是值得我们许多国内球员去学习的。给我留下印象最深刻的就是他构筑自己这个有犯规提前站位的这个能力啊。胡明轩个人第四犯，比赛进入到最后的两分十三秒。篮下长林漂亮，篮下两分，空位打进。这个夹击持球人是没有错的，但是弱侧啊收的有点太大了，完全放空了篮下。周鹏要三分，哦，周鹏一套关键时刻周鹏就能来三分，没错。啊，周鹏这个球太给力了。哦，书豪好球，关键的两分啊。林书豪一段时间在中距离手感非常的热，是再找维姆斯，周鹏这次没有投进。哦，这个投了一个 air ball， 这、啊、但其实几个回合啊，你看赵睿的体能下降的也非。再找周鹏，不给三分，这是之前谢立斌指导的布置。周鹏，没犯规，没犯上。这边退回来，打算再守一个。拼得很凶，哦，周一江的控球不错，哦，有度的空位远投，徐杰机会，胡明轩啊，好球，维姆斯啊，其实一段时间啊，广东宏远特别迷恋三分球的出手。啊，这个我挺担心林书豪的呼吸的这个问题的。这边选择了犯规，犯规数因为没到。哦，继续接球就犯规，这一下又打到了林书豪的眼眶吧。啊，因为林书豪现在这个位置离咱们两个非常近啊。哦，赵睿六犯离场了。这球应该是胡明轩上场的时候戳到了林书豪的眼睛。赵睿四分六失误。
稳稳把罚中。詹姆斯，重点人，周鹏弧顶的三分，哇，双框而出，非常可惜，还有没有机会？没有了，0.1秒，北京首钢在最后祭出了非常有效的防守，防住了威姆斯这一点，0.1秒的时间。这边选择不叫暂停，这个0.1秒。这样中场比分90-86，恭喜北京首钢在季后赛。